汽水小女孩花48吃甜品自助，竟然能吃到60多种甜品，还有大鸡翅、大面条子，能有多快乐？哈喽呀，小宝们，中午吃了超级好吃的重庆火锅，但是真的给我辣够呛呀！下午四处溜达溜达，居然发现了一家甜品自助，48块钱有60多种甜品随便吃呢。都是我没见过的假甜品呢，我都看得眼花缭乱了。第一轮咱先简简单单点4个。哇塞，这榴莲班级的榴莲肉有点太多了吧！我的妈呀，这一口也太满足了吧，完全就是吸进嘴里的那个榴莲泥，可细腻了，榴莲味也特别浓郁。一口一个榴莲球，爽度升级。他家比满记甜品的好处，我感觉就是每一份的分量都小一些，这样可以多吃好几份。重庆的宝宝也太幸福了吧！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对甜品这个东西不太懂行，我感觉每家的杨枝甘露喝着都差不多呢。这个就是西米多一些，但是味道和满记甜品那些都差不多。重庆还是太超前了，居然已经实现甜咸永动机了。咖喱鱼蛋真的很好吃，一点都不比港式茶餐厅那些做的差。我的味蕾真的彻底被打开了，赶紧把下一份点上。甜口的豆花我真的从来没吃过呢，咱试试看。还点了份意面，豆花里面加的也是杨枝甘露，喝起来酸酸甜甜的，我感觉比加西米的那种还好喝呢。那个豆花软软嫩嫩的，一喝就滑进喉咙里了。番茄意面，这可是小姐姐强烈推荐的呢。这个味儿我感觉挺好的，酸酸甜甜的，就是肉少了点儿，而且这个面条有点太硬了，我喜欢吃那种软乎乎的意面。但是毕竟48的甜品自助了，你还能要求它啥呀？红豆沙里面居然还能泡糯米球，这个搭配我可从来没见过。那个红豆沙我要的是凉的，然后那个糯米球是刚出锅，还有点微微热。哎呀，冰火两重天的口感别提多好了。糯米球也是那种软软糯糯的。限时90分钟，你们吃完可得记得把下一份赶紧点上。糯米球居然还能泡在酸奶里，你们有人这么试过吗？居然出乎意料的还挺好吃的，有一种在空口吃紫米奶酪盒子的感觉。咖喱鱼蛋我是真的爱了，每点一份甜的我都想点一份咖喱鱼蛋。甜品自助里居然还能吃到辣白菜炒年糕，我一整个震惊住了。这一小盘也太小太可爱了吧，我2口就给吃没了。下面2位是黑白无常和黑紫无常。妈呀，糯米球怎么跟什么都这么配呀？泡在黑芝麻糊里居然也很好吃，感情深，一口闷成小花猫了都。这个黑芝麻糊豆花是我听隔壁那桌小姐姐们一直在说这个好吃，我赶紧点了一份，一尝还真的很不错呢。又是继续甜咸搭配爆汁小烤肠，我为什么点这个呢？因为这个出餐最快，每次我都问那个小姐姐点哪个上的最快，她就给我推荐，我就点哪个。这个糯米糍我点它也是因为它上的最快，都是直接一拿就能给拿上来，不用做，嘿嘿。不过嘛，这个糯米糍就不太推荐了，它那个皮儿太厚了，而且一股香精味儿。他家那个菜单上都是标着价格的嘛，这个爆浆麻薯是最便宜的一个，没想到出乎意料，怎么这么好吃呀？一咬那个奶油全都呲出来了。从我的表情你们应该就能看出来我对这个糯米球的热爱了吧。哎，真希望这种甜品自助天津也能有，天津只有那种满记甜品自助，每一份量都特别多，都不能吃到这么多品种。这个叫椰奶桃胶大满贯，里面喝起来滑溜溜的，有桃胶，还有银耳，糯糯的。看这个桃胶咚咚咚的呢，还喝到下面还有小莲子呢，正好在重庆吃辣的吃多了去火。继续甜咸永动机，又点了一份黑椒意面。他们这小姐姐人真的可好了，生怕我吃不饱，就是我前2份还没吃完，他们就问我后面2份要点什么，要赶紧帮我做上。下面2份也无缝衔接的来喽。榴莲忘返，这个真的是全场最佳了，长得和满记甜品那个一模一样，就是整体都小了一半。哎呀妈呀，我这表情管理算是没救了呀。咱今天稍微有点空间扭曲术，因为最近在重庆吃太好了，吃的有点圆，还是开点瘦脸的，嘿嘿。吃到现在，他家菜单我差不多已经刷了1多半了吧，但是不知道还有没有机会再来重庆，咱就把剩下的也尝尝吧。凉的吃多了，咱再点份热的中和一下。哎呀，真的好怕你们发现我碗一端起来，然后再一放下，那个美颜就会掉。我现在这个脸真的圆的不开美颜不行了，你们看都没有啊！一端起来，咔嚓，这个美颜就掉了。大家海涵哈，咱们多看美食，忽略
我的小胖脸儿。这家店真是把甜咸永动机做到了极致呀！就看咱这份超级豪华意面，你们有谁能想象到我这是在甜品自助里吃的呀？番茄肉酱面裹上辣白菜炒年糕，那个甜甜辣辣的酱汁儿，再配上一口奥尔良味的烤鸡翅，绝了呀，家人们！说实话，我最近在重庆吃的每顿其实都可珍惜了，因为第一是太好吃了嘛，第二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再来重庆了。现在我其实已经吃饱了，但是实在是太好吃了，我还是没吃够，咱又点了几份更爱吃的，旁边的盘子都堆了一大堆了。哎呀，我从重庆回来，脸上长了10几个痘了，这辈子没长过这么多痘。有没有和我一样去重庆旅游回来就长痘的小宝呀？这可怎么办呀？我都快郁闷死了。吃来吃去，我还是感觉他家所有带紫米球的东西最好吃。然后咸的就吃这个咖喱鱼蛋，它又不占肚子，然后又比较值钱，而且还香。对了，他家酸奶也很不错。我最后点的这个奥利奥酸奶，还有紫米酸奶，还有芒果酸奶，还有杨枝甘露酸奶都很好喝。拜拜喽，小宝们！最后给你们看看我的战绩吧，有没有小宝数清我吃了几份呀？回家路上居然看到了超美的重庆夜景，重庆真的永远看都看不腻呀！